大家好，我是稻盛醒过意。本期视频教大家做一个简单又好看的立方体收纳盒，它的造型非常简约，一个非常干净的立方体，特别的好看，是我最近特别喜欢的一款收纳盒。尤其是合口处这个封边非常的恰到好处，平时可以放在桌面上，放一些零碎的小东西，一次可以多折几个，还是非常实用的。主要是它的折法也特别简单，跟着我学很容易就能做出来。好了，下面我们开始来折。我这里用的是一张 A4 大小的纸，先沿短边上下对折，打开，整体左右对折，转过来，上面的两个角向中间对折，下面这里先拿出一层纸，把它向上折，折到这个大三角形的底边，沿着底边再向上折一次，翻到反面，下面的左右两边向中线对折，把这条边向着这条边对折一下，得到折痕后打开，再沿着这条边整体向上折，把它拿起来。我们看一下之前折的这里啊，有个口袋，这里有一个纸层，把它打开一点，把外面这个纸向里面稍微卷一点，让它有一点向里面的趋势，把纸层塞到这个口袋里面，两边都塞进去，塞到底就可以了。这样的话边就锁得非常牢固。沿着这两个顶点把上面的角向下折，压出折痕，打开上面这里啊，以这个方向稍微拉开一点，其实上面这里就形成了正方形，拉开之后下面这里啊，这样捏，换一个方向捏出这个正方形的对角线，把这个正方形沿着这个折痕捏一下，使这个轮廓清晰一点，轮廓清晰折完的成品会比较好看。把它随便向一边放倒就可以了。好了，这样一个非常简单又好看的收纳盒就做好了，颜值满分，折起来也特别的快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是稻盛醒过意，只做有意思的折纸。